抽完了，准备下去找货了。我这边有看到，又跑了，在这边。终于来一个大货了！我已经前面连续抽了2个坑，搞得一身都是脏脏的，然后啥都没有收获。哇！哦，这只，看看大章鱼，这一只，两边脚都被我给扯得很紧。哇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哇，给我洗了把脸，太酸了。哇，还好戴着口罩，这个没有戴口罩，笑得停不下来了。哇，太讲话了你，出来！哇，又在这边吸了。来，给大家碰一个，给大家洗把脸。3、2、1，有没有啊？没有，他不想弄了。好吧。今天又有大餐吃了，大八爪，给它放进来。哇，洗了个脸太酸了。现在尝一下看。扣住它的头了，出来！哇，卡在这边。黑鲷，黑鲷有个2、3两吧，可以带的。哦！哇，吓我！哇，一条小石斑，看。太小了，吓我一大跳。这边又有，哇，直接弹出来。这个是美人鱼，哎，好漂亮！你看它这个花纹，很少见的，是不是？这个够漂亮的，也太小了，忘了。这边上，不知道这里面有没有海鳗或者青蟹。没有缠的那个铁钩来钩，不好找啊。好像真的没有了。跑得还挺快，哇，乱转。这个有点像那个动画片里面那个叫什么尼莫，是不是？很像尼莫鱼，不知道是不是？然后又像三刀鱼，也是太小了，是不是？太小了。对呀。在那边找一下，好像找的都差不多了，没有再看到什么大货了，都是小鱼，又带不走。慢一点，哇，掐住你呀，咬你们！看，这条海鳗也是可以的，还好我检查了一下，哇，又跑出来，咋回事？哦，在这。很凶的花鳗，它这个会给我洗脸的大章鱼，还有黑鲷。现在准备回去了，这个收获也是很不错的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